ご覧の番組は COC 自動車からお送りします。セーパカク、高加都市。哎，李总啊，你别讲了。卡布雷啊，卡布雷。是啊，你哦，这好用诶咧。卡布雷你怎啊上？我知啊。哎，卖升型的呀。升型的呀。估车了啦。估车了，好了，我看这 CP 值就换咧。是哦，他卖掉了没？还没咧。哪咧？他到140几耶。已经有了十万啊嘞，已经了十万了，十万了都无人来买，是安怎？真正我变老，我留下家己晒。是哦，你大大拢要留下家己晒，我那边够一台，你会使留下家己晒。是哦，留下家己晒。来看一看。真的啊，吼，买买啊紧来，无够济也是安怎你安敢讲，我较知影。我也是送一下物件。送一下。科比烟味的。科比罐头。好好，什么车？什么车要估价？你看下噻，哇，让你嗨翻天的车，来去打啊，去打啊！不要再看金仙草了，我们有旧仙草，来，这样，1992年的嘞 ，SER 你知影？我知啊，我以前是开这，但是我四门的，那我开四门的是3633V啦，就我那一看到，我感觉我现在买的不是车，买的是回忆，这绝后厨你知影？这是 SER 是2.0的，它这个没有引擎号码，没有引擎号码。真的。如果了超个眼睛飙你，可以换引擎是不是？我要先看麦，你先看一下。大概拢阿未买，就是开始要改啊。改了无你卡身看，你改你头前。手炉的。手炉的哦。哇。这不是小师最爱的吗？这卖几百啊，不简单啊。这改我家己甲买去啊。你要改是买？哦。老诶。然后甲你晒嘛，我见，大概手牌拢叫八银啊，啊，拢藏一排啊，奈啊，唔知要创啥，对哇？我是啊，咱家己开，而且另外一定是还好，拢无改。其实这向准当时叫啥来哦？就是穷人的 N5，BMW N5 啊，咱无摘掉嘛，所以变这个是穷人的 N5。就老早，那时候我1.6就可以打趴蛮多车了。啊，对啊，2.0的呢。哎，那你打趴过什么车？你讲。欸、我早你批八亿的时阵，因不会找到输我嘞，因为市场还走袂紧。那不会是那个车主不会开吧？哪有？我跟你讲，那时候有三台车，前面有一台 Vrage， 后面有一台因不会傻啊，我是第三台。他们刚好货车过了之后过不了，他们两个先跑，我当时惨了。那三菱在前面，因不会傻在后面，我就等嘛。就我终于超过去了之后再追，我追了一下子就追到了。我追到的时候刚好三菱这样打方向灯，让因不会傻过。我想说因不会傻可能一直冲，我追不到，没有。我转弯的时候差点。呛到一个卡车，我这个刹车很不好，所以他停不住，是停不住啦，停不住，卡车都弄歪了。我以为是人要比车小，也要啦，对啊。结果没多久他打方向灯让我过，你知道吗？我想说惨了，我比他一让我过去，我原本不更凶，你知道吗？我想说来追我，看你的镜头，我看嘛就拢欺负啊。是啊，我的可以接受范围，小撞我都还可以接受。是啊，不要撞到太大力都可以，因为这个已经。存在这个世界已经不容易了，你不要要求太高。这可以发动，可以开到我们这里来，已经不简单了。那可以就用滑轨吗？这个都换过啊，这个换过。换过表示什么？应该有换。这你看都跟我差的话，你讲跨界啊？有啊，这种用轨啊，而且蛮硬的，都可以包容的吧？你这个人就可以包容？啊、没有啊，这个车假设你今天来的是仙草，我就不行。有那么新啊？不行，这个旧的难免的啦。双门跑车，你看它离岸的安全带在这里，哎呦，哇，从这里这样拉了就三点四，啊，再再叫一下，你看，基本 A 柱叫修瓜凹起啊，那个凹起啥哇，生锈。它这个门哦会比较重，那有时候都会修瓜扯起，这样，这样，有没有？就这样。高一点，你门比较重啊，地基你相当，嗯，那都有雷哦。你上阿妈那怕放哦，我唔知啊，你不要演技好不好？啊，那些啊，高雷，高雷，那我加在风气啊，是共风气。这个厉害点，你看这边插下去，有没有？你看这两个，万一真的是有，他这边有补助哦。伟人公啊，你这个门这样撞，不是门框就坏掉，其实不会，他这边有补助，有没有？人家都有做到加强嘛，你真正有搞嘞？为什么呢？因这足爱派去的，以前我这拢无去，啊，有人无去较欠的，包贴布。贴布。包贴布。包贴布会安怎？它会间隙比较大啊。哦。不够粗，你知道吗？不够粗是冷冷，哇。冷冷。冷冷的，小细机子要扛下底，伤冷啊嘞。是。那古事我听过啊。哦，听过啊哈。哎，你看，喷布嘞，你看哦，我这样嘞。这很重。1992，今摆几年啊？十八年。
欸，差不多，差不多金鸡是表示啥，伊拢砍掉的。有漏水，你看伊都拉杆，你看漏水的。以前的拉杆是锁的啊，锁在那个就这样拉而已。它这个是原来的吗？就是加的啦，自己加的，就是自己加的，当的呢吼，就当的。我你讲我一扎点会啊，我那嫌这个电灯太丑，因为它是固定的，我去把这个这样切线这样。这边烤黑的这样，跟人家不一样。你看我调的，你调高清嘛？你看铝圈都换嘞，啊，轮胎比啊，这个怎么样？轮胎看起来蛮新的，对啊，很新啊。可是刚好看不到盐分跑去哪里，可能搬在里面去了。排档头你看啊，哇，赛车方向盘，而且伊也嘛拢无钢嘞。看下那金属，因为金属是歹处，你知道？安怎？会烧？迄一头泡泡的时阵，迄只白蒙你，你叫烫着。你这形状有点像啊，这个很那个帽子。哎，这个内装跟我那时候当时的是一模一样。那时候你看，我还把这个哦，这个都把它拆下来，去烤那种不会亮的银漆，就是没有金流的这样手摇窗哎，手摇窗。这个现在车应该很少啊。手阳窗子好破除呐，你看这几年啊，其实几年啊，你看蛮好。你知道为什么啊？你嘛办哪架？对啊，倒来用手真正较袂歹。这喇叭嘛。对哇。对。哦。它有垫高，等一下，我看一下。等一下哦。哇，你看都有几只？哎，它是快拆的。对吧？哇塞！带回家，明天用头。不怕被人家干走。外站嘛，到底。你嘛有。好啊，真正是啊，这个就拔起来，以前就怕车被干走，就是把这个啊，记得要扣好了，不要拆一开啊，卡就尴尬了。发动一下，等一下踩一下啊，我去后边，好啊，录一下排气管的声音，那袂歹哦。昨天诶，昨天哦，车袂歹呢，人二十几，都要三十年啊。我嘛十几年。你也十几年尔对不？你总会行吗？你行？没有嘞，它是风驰。哦，那可能就真的挂了吧。啊，这伊啊，袂歹坐嘞，泰山。我当初向阵，我的车去改善啊，改烫阿姨。这个椅子。一种那个布椅嘛。好像后面也一样嘞，它整组的，伊是定家己用的嘛，我看。我当初我记得我椅啊是皮的，是皮的啊，这个都是你看后面也是啊，它后面是整套的，对啊，整套的啊，贵州的嘞，哇，我这地方岁月痕迹，老爬架拢小块变斜变斜，啊是反光的关系，对，对吧？反光吧，而且呢，足水的嘞，哦，唔只固定看，它这个没有换过吗？我觉得应该是有，那时候我把这一台改在这里，这里装一个这样立起来的。Monitor， 啊，你迄阵改音响，有啊，刚改，有我改啊，啊，你改哪个牌子？你搞一个，阿鲁宾，哇，改这么高级，阿鲁宾你有听过啊？当时啊，像我的那一台也是一样啊，这种会凹起，为什么呢？凹起，底下这个叶子板的底下很容易卡树叶，啊，树叶水积多了，要容易生锈，啊，生锈之后等压住嘛，就挂新鲜了。改车恁提过以后。你吹一下哦，我去吹啊，风啊你啊，这修理应该不花这钱啊，哪个靠钱？靠钱哦，这嘛在靠。你讲还好啦，反正这应该是就不花这啊，但是我是刚刚我头都我讲的回忆而已。回忆。对啊，哦不要太高啦，就是买个回忆这样。那你觉得它可以卖我们多少钱？当然是希望就是越低越好嘛。啊，快塞五千块卖掉，好可怜，好可怜。我那一台当时买好几万，卖也是好几万，因为改的东西都是弄好浪的。没多啊，看它多少多嘞，不管连多都没多。哎我，还是别亮啊，好像没有空一声。你说压缩机动的时候，对你做动，假设你关掉，没空的嘛，你按下去它应该会吸进来，动。我要去交这个钱，是该讲一个啊，讲给我圆梦一个，无留起来，你们都叫小师妹，小师妹给一台蹲那些啊。哦，今天我小师妹看百名叫买去，哎呀，今晚卖个讲那个买去。我也是这么觉得。啊，都坑啊，坑到都袂弯，哈，对袂？对哇，哦，今天去抢我嘛？今天去甲买，对嘛？
其实他是我们的粉丝，是哦，这样就比较好巧了一点点，是哦、一点点，对，有好有坏，有时候我是你的粉丝，所以要买高一点哦，对，我说应该粉丝要算便宜一点才对，我跟他去瞧了一下啦，他当然是要卖越高，我刚刚讲了嘛，就越高越好，我当然是越低越好，然后我跟他讲说车的情形嘛，对，他也大概都知道啊，因为他开来刚下雨，他也起雾了啦，啊，有讲有啥要买啊？哦，因为看咱的频道嘛，知道小师喜欢收这种老车，尤其手牌车。他原本也是都放着啊，都盖帆布，那就是怕这样，而、啊、是一直放，那觉得啊，可能嘛脱臼，脚车看会不会拍一些影片啊，目的不告，对、哦，大家喜欢看嘛，所以我们才有这个机会啊，不然就会真的是很少遇到。那、啊、最后他要卖多少钱？八万呢？对吗？我们知道到底行情。都没在跟小师讲啊，惨啊！啊，对啊，没在去跟他问着。啊，问了伊个啊，没在问啊，都小看一下好吧？对啊，对啊，无这买的是咱的钱啊嘞。哦，对啊，都小看。先看一下有没有漏油什么的。太赞啊！其实它没有漏很大，可是你看，你看到，你看，其实这边边边角角会反光，反光有没有看到？看到了。对啊。这个扣啊。不管他啦，不管他，爱甲讲啊，啊，讲小可嘛，爱甲准讲啊，即个开始你漏油啊，结果呢，你无要使就使啊，都爱用啊，爱甲切掉。其实吼、哦，用这种比较，以前我三三用那个十字的，很容易就松掉了，嗯，震动就会松掉，而、啊、且每次都要选这样。阿姨，很多冷气坏掉嘛，啊，压缩机坏掉，修大概多少钱？你知道？大概哦，真个较俗啊，这几下可能几千块啊呢。那俗？用较好应该比应该不用一万块哦。大概了，重点来了，我就是压缩机换了一个压缩机，可是如果是里面的鼓风机啊，有的没有的，那就不一样了。哦，是哦，跟他跳拉机望的不要钱啊，有没有？工钱，嘿，钢机啊，你啊，对一下，压力表啊，汽油压力表啊，而且胸骨头，很大一颗，啊，胸骨头有多大，装多大？你看看那块，嗯，我记得我的应该是单凸，这个是双凸的，你看，哇，双凸是哪样？这边也凸，那边也凸，是吧？对，我那时候说单凸就是中间凸起来而已。对，中间凸起来而已。你看，你把两个都被凸了。好、哦、了，我再跟他瞧一下。你要再去瞧、哦。对啊。哦。应该讲了的，输赢了。那白虎进来看了，你就白虎买啊。我进来讲，好。哎，好啊。这边有。瞧啊，瞧啊。好，我这。我叫伊较小白话。嗯。啊，我讲讲的，我讲什么状况，跟他讲一下。嗯。对啊，就刚我们大概讲的这样了，就是人气啊，有的没有的这样讲。他说好了。好啦。哇。对啊。隔壁猪嘛。隔壁猪嘛，我懂啊。可是你这样讲啊，叫他卖五万，他可能也不要。哎。旧冠军的五万，那他说我要再多，不要说什么多一万，我要再跟他买。为什么呢？你买回来，我就可以圆以前梦想。SER 以前是真的很少。哦。以前我只能。刚过瘾就开开三三一这样，所以已故了嘛？对，已故了啦。对啊，老板哥，老板，你亲哥，有没有破五点？我你干嘛几万的？我六万了，六万跟他成交了，六六六刷起来，刷起来。Yes. 你看我现在有宾士哎，台湾面堵哎，那今天面堵哎，能来他轮流开，这样你人数才会增加太快。喜欢的朋友记得帮我订阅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。啊，为什么要这样讲呢？才可以再推后面的啊。嗯，有什么？谢谢啊。哇。这车那就行。哎呦，是同一台车嘛，对不对？我终于搞外规矩了，不是嘞。哎，那都送啥？啊，你知道吗？我的。尼姑啊，尼姑，尼姑啊，尼姑哪几台？对啊，哇，遐看下遐袂歹嘞哦，啊，有啊好买就共款嘞。啊，你也买一台哦？哎、啊，几只买偌济？十万呐、啊，一箱哦，对啊，我买十万哪里嘞？我这，安尼我六千嘞。哇，啊，你这只车况安那啦？那看下敢差不多嘞吼。哦，手牌嘛，手牌，手牌啊，两千嘞，拢共款嘞，我也是两千的嘞，手牌的嘞。是啊、哦，你看。哇，撞车了，撞车了！这个那时候有1600自排的，你知不知道？前雾大荧幕礼物哦，等于万五赛车方向盘。这个物件就是原汁原味。前雾大荧幕礼物哦，前雾大荧幕礼物哦。你的那个也不是原汁原味的、啊。哪一个？大荧幕啊。啊对哦。啊、哦。哇，我尖端科技的原汁原味。BI 啥？定速哦。定速啊。手牌定速啊，背起来也跟你换装吗？啊，你无定速哦。我应该改得啊！你赛车方买了淹掉了，淹掉淹掉。你冇天窗嘞，你也贵哦。啊，红起来呀、啊！看哦，哇！啊，你讲一股这啊，我进来不较水吗？不
多啦，啊！哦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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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干掉没掉，两没掉，啊！哎，那是我啊！应该是我运气，应该是你才对。自己救我，谢阿华。哇塞！好不好？原装的贴纸，你敢不？都有，我看，我看。哦，你看这个。有无？哇塞！啊，高低软硬可调，避震器你敢不？你敢不？我看这个，敢不注意看，敢哪不？有啦，有啦，哎，我嘛有。哦，要多硬转多硬。你也有。我嘛有，我嘛有。这条波是我看。这条。你有看到吗？啊，这条啥？这啥？这条啥？这条。雷啊！有雷啊嘞！二轮呢 ？SR20DET， 好不好？哎、欸，你看我们这引擎是啊呢，硬金金，清气清气，看起来就舒服啊！你看我们水箱架的贴纸，哦，也还在，弯弯弯，对吧？哦，哇塞！你看，哎、欸，真正你看，哎、欸，不是，你刚那台，不是，我跟你讲。送车买回来，车具引擎盖打开，另外就看这个那些个啊，这边拢免看，来中山拢免看。我车具就把个有引擎盖那个拔掉了，前面不要拍这些派去。要不然你就是把引擎盖改成透明的。啊，我改透明的。啊，那这多好啊，两位打安尼哦。哎，对啊，那多好。这我刚锯引擎回来的啦。哦，好不好？这就是叫啥哩啦？要放放无，放紧紧啊！啊，这几年来唔捌拄过半台啦，一度了，哎，一度就相机啊两台啦。故事都是这样演的啦，好不好？这台我去收回来的，车况还不错。可是哦，我觉得这种车开起来有压力。你来应该拢无盖吧？无啊，除了避震器。避震器啊，恁轻啊呢，所以还好。其实哦，像这种车开也是比较轻松。如果只是要回忆儿时的记忆的话，真的当时在小时候也是不得了的一台车。现场啊，我、哦、看好像很帅，好玩呢啊！啊，最后紧绷呀，哈哈哈哈哈！不要紧，不要紧啊！万能的黄牛会帮我一台，看这种老车呀，就是要看水箱子，漂漂亮亮、干干净净，对吧？这个副水桶干净，就赢一半。你不用比泰山帅，你看起来比泰山干净就好。啊，泰山那最秋通啊，拉上太够力了。有啊，哎、欸，你看这个水箱跟这个水箱，我就管了呀。哦，感觉是有差了。有差有差。Apexy， 啊，你也是啥话？哦，西摩塔的啦，西摩塔的啦，西摩塔的像在做进气箱的啦。Apexy 是啥 ？Apexy 日本的，西摩塔应该是台湾，但是也不错了啦，蛮有名。水箱很新的，你看这水箱多漂亮，你看水箱风扇多漂亮。哎、欸，对，外公够强力压板，强力压板的加哪一张？你在开的时候油门要一直吹，一直吹，不然会熄火。不然很就熄火了。哎、欸，我这引擎盖还有垫高，你看盖起来是上效果。小米，哪里？你唔知？这老屁股盖有知啊？这散热啊，散热啊，轰啊！你管你它那个把热气这样带出来啊。哦。可是我跟你讲，下雨天的时候。在路上开，干就出不起雾。我刚回来，现在下雨，路上真的出不到起雾。阿伯，你要跟我换不？要十万啊？要十万啦？六班跟十六班，哎，这物件十万块，敢袂好？其他我会开的。我爱收，对不？我爱收。你要换？我换伊干咩？啊？我换伊要晒啦。我换。我讲你要换不？换伊干咩？对啊。而且我跟你讲。开这种经典老车不能贴隔热纸，你看它天那么黑。我在骑到刚刚过去吗？在中间的，在骑到红看啊！你是？哎呀，我们别再骑到红看啊！啊，两台经典的 SER 哦，好，那因为它行照通常这一批这个美规的进来都是没有引擎号码。哎，你几年啊？1992。哎，高矮两块啊，因为当初好像说差不多91、92、93，好像了不起到93的，印象中。你如果在路上看到没有天窗，通常都是1600台，看天窗就知道了，好吧？这老屁股的回忆，拍个影片跟大家分享。那时候你上最流行要贴就是要贴这个 Nismo， 哎 ，Nismo， 对不对？我考你啊，30要贴什么 ？Evo Evolution， 嗯，对不对？啊，头台大厂，头台大厂 ，VBTI， 没有啦，头台大是那个 TRD， 哇 ，TRD 每一个品牌都有一个精神，对不对？还有什么车没讲到的？速八路。
苏巴鲁有什么好讲？苏巴鲁是 STI 啊，对啊，对不对？轰打轰打轰打爱大啥？大哥，无限啊，无限，无限，泰夫啊，哦，对不对？那时候每个空姐专职，哎呀哎呀，要不然就是那个以前你有没有看过 March 的 Mark 改成 GDR？ 你有没有，哇，我是 GDR 的 Mark 啊，现在 GDR 啊，对吧？沙利啊，沙利啊 ，GDR 下面红色啊，还在里面，对不对？心灵马力完全提升，提升。好不好？今天这个 S E R 的老屁股回忆跟大家分享一下，6万跟16万，八八五太无呢，差十万，对不？哎，八八五，哎，八八五，哇，八八五，哇，八八五旅圈呢？开玩笑，跟大家分享，啊，记得订阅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，留言，耶、yeah ，好，谢谢，拜拜，拜拜，没有，加油，停一下，靠背。车主现身说法，哦、来来，好，这个有，其实原厂是没有的，原厂是这样，啊，以前我也是自己挖的，我是要自己挖的，要这样挖还得坑阿伯多砍入啊呢，以前你看手工，我以前社群大包我都有搞，这还我生生都会讲还是，跟你哪个呀？跟你哪个？以前我认识柯P的时候，他就是开什么，他开331，然后我是开那个30的 Laser 一代。哦，还有李长明剪啊，我也是蓝色把它改成黑色。我那个时代好像比较流行黑色，现在流行白的。金马龙白啊，对吧？金马科比，金马晒一下嘛白。只有我始终如一，我还是白，我还是黑的。我在没有，其实是因为剩下黑的。你是买不到，我都买白的。